哈利路亚！台北教会真耶稣教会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感谢神，在今年台北教会要迈入80周年，能够让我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见面，来分享我那时候在台北教会担任传道的时候所得到的美好的经验跟回忆。我是在2004年到06年3年时间负担台北教会。当时有3件事情，一直到现在仍然记忆深刻。第一件事情就是台北教会的信徒数有1290个人，在当时这么多的人数，要怎么访问，怎么认识他们呢？感谢主，教会的访问组非常有组织跟规划，每一天我安排不同的区去访问，就有各区的访问人员来陪同安排访问的对象，谁需要访问，谁需要关怀，由这些访问组的人员，他们会提出名单，然后带领我去访问，去造就。所以访问组的组织非常上轨道，能够帮助传道来关怀这么多的弟兄姐妹，几乎是整个大台北各县市都是台北教会的范围，也都因为这样，我可以走访了大台北，甚至到淡水、到永和、到板桥、到景美、新店都有台北教会的信徒。这是一个非常有组织的一个架构，来帮助传道、访问信徒、认识信徒、造就信徒。第二件事情也是让我印象深刻。当我到台北教会的时候，去信义祈祷所要参加聚会，可是他们却很难过的跟我说：“传道，我们现在不再有信义祈祷所了，因为我们已经不再租房了，不再有这个组织了，我们已经被取消了。”很难过的告诉我这个消息。而当时我鼓励他们不要放弃，我们继续努力，每个礼拜还是在江弟兄的家里做家庭聚会，每个礼拜我们还是在做关怀，甚至我们也到台北医学院去做布道工作。就这样子一个礼拜一个礼拜的关怀新义区的一个聚会点。感谢神啊，终于有一天邱弟兄找到了一个地点，后来我们就把它租下来，就成为我们新祈祷所复活之后的新的开始。当时教会负责人也全力支持，让新祈祷所能够重新建立，重新来传福音，做一个福音的新的据点。所以那张照片我现在仍然留在我的书桌上，就是新祈祷所重新聚会的一个团体照。这是第二件事情印象深刻的。第3件事情就是当时2006年就是台北教会70周年，我们当时举办了各样的活动，有信主70年的老信徒一起来做一个回忆的感恩的聚会，也有我们也在台北市政府的亲子剧场举办了一场布道会，有诗歌，有见证。而当时我负责的就是见证的那一部分，我负责访谈这一对夫妻，就是 Olivier 跟慧娟姐妹。这位法国弟兄他来信主，也有神的恩典跟带领。而当时这对夫妻就在做见证，感谢神，然后我来引导他们来做见证。也感谢神，我刚好是学了法文，所以我跟 Olivier 这个法国弟兄可以用法文来交通来造就他的信仰。这是第3件我印象深刻的，神并没有放弃我的法文。所以也是因为这样，我才被差派来加拿大，在这里有法语的官方语言，我还可以用法文来传福音来做见证。另外我想简单的有3件事情来做我们共同的勉励。第一件事就是爱的记号，主耶稣说你们要彼此相爱，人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
所以我们要彼此相爱，让人家认出我们是主的门徒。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既然有传福音的这样的环境跟组织，我们也在医院布道，这是一个福音的机会，我们要把握传福音的每一次的机会，让更多人能够来相信主。第三件事是神给我们有金钱上的恩典，让我们在财务上不会匮乏。这是在奉献，我们可以在福音的事工上，在全世界的事工上能够尽一份心力，这是感恩的奉献，来帮助圣工的发展。所以我相信主耶稣一定会大大的跟我们同在，就像保罗写信给以弗所教会一样，就称赞他们是一个荣耀的教会，因为他们脸上没有皱纹，他们没有老态，他们是圣洁的子民。所以我们也盼望台北教会正能够成为神眼中的荣耀的教会，把一切荣耀归给天上的神。有2首诗歌来跟大家分享，是我非常喜欢的。第一首就是359首，就是来到锡安山我们要到锡安山来敬拜神。这首诗歌带给我们一种鼓励，越唱就好像在部队行进一样，有力量的往前走，来到锡安来到圣山来敬拜神。第二首诗歌是483首，圣灵充满。所以我们依靠圣灵的帮助，圣灵会给我们各种力量、智慧，让我们能够靠着圣灵来传福音，靠着圣灵得到引导，能够明白神的旨意。所以这2首诗歌就送给大家来吟唱来感动来分享。我想这是我短短的几句话跟我们弟兄姐妹分享愿主耶稣与大家同在。哈利路亚，阿们。